比较简单一点，就是说哈，我们这个云端白板上面就照这个画面上面的名称啊，给他我们需要尽量跟我一样了，不否则的话，你将来在那个程式码对应到的那个名称，只要差一点点，将来就出问题。也有常常同学说，哎，奇怪，翻阅板 ID 奇怪，怎么没有这个东西呢？对不对？问题第一个就是名称跟我不一样，第二个没有 safe。我讲过嘛，你要 save 之后有没有？你那个 R 的登录档里面才会有这个 ID，将来 R 点 ID 才会出来。好，所以这个逻辑，我想各位哈要慢慢的建立起来，就是说在这地方最后做完之后，对不对？记得要把它 save 了。我习惯用那个全部 save，反正无论如何，反正全部 save 就没事了。那 save 之后的话呢，你在什么呢？在那个我们的 journal 这里面的这个 R 才会有这个登录档啊，对不对？OK，好，所以特别注意。第二个是说哈，之前好像有那个 R 按 save 还是没有？通常是说你的专案好像之前有遇过，就是说你把你的专案存在随身碟里面，卸除式磁碟里面，哎，就有这种问题发生。所以哈，我之前有跟各位讲，尽量放 D 碟底下，就实体的硬碟比较没有问题啦。不过不知道这个问题在后面的版本的 Eclipse 或那个 Enjoy 的版本会不会有没有被改变呢？当然，早期我记得是专案名称不能用中文的，哎，可是后面的版本居然用中文，好像我 test 也 OK 了啊，表示说它可能慢慢的那个稳定度越来越好了，OK 哈。其实早期的话，这个版本哈，这个环境呢，不稳定的因素比现在多很多哦。而且我那时候上课的时候哦，还跑很多不一样的学校，然后每个学校遇到状况都不一样，哦，所以还不错啊，这样子反而我就经验值就大大提高。无论你们现在遇到什么问题啊，那些问题我应该都遇过了。好，OK，所以你们，但是我觉得就是说，不过有时候你还是要自己去踹过一遍啊，不然的话很多东西其实为什么会知道，就是因为我从头踹不啊，不敢说有千，至少有100次以上应该没问题了。一个环境我可能已经重新 set up 上百次一定有了。啊，所以你的经验值如果只有一次都没有的话，那你应该对这个一定很陌生的。啊，如果你有 try 超过100次的话，哦，哇，那你应该就很熟了。就像以前有没有那个早期那个我讲过 Windows 95刚出来的时候，好，Windows 95哈，什么时候会稳定呢？就是你重灌95次的时候就稳定了。因为以前 Windows 刚出来的时候啊，你会发现啊，Windows 就是一定不稳定的啦。OK 哈，所以不稳定的时候，那就是那时候的工程师才会哈，所以那时候其实工程师很需求哈，所以现在的状况也是类似。OK，然后再来就是说，第一个要做 safe 啊，第二个的话就是怎么样呢？就是要再来调整那个界面。我建议各位这边有一个放大缩小哈，这边可以把它放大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。然后把里面的资料，然后把它清空，按右键哦。这边有 ID 跟 test，主要这两个。那 ID 的部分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把它 change，跟我那个云端画面上面一样。然后按右键有一个 ID test，那里面这里面要清空，你把它 clear 掉就好了，里面就清空了。但是会有个缺点哦，将来你会不知道说它在哪里。不过还好，就是你可以点击这个地方哈，它也会有一个也出现哈。那如果没有的话哈，你变成说你将来要从怎么呢？从 source 里面去看的，啊，如果说有时候图形化界面找不到的话，你就可以怎么切到这个里面再去做调整，哈，OK，那要不然的话呢，你实在找不到，像之前有同学要找他找不到，下面这个有没有 TVK 怎么办呢？你就有个简单的方法了，先 key 字上去嘛，啊，再把它拉一拉之后，再把字 delete 掉也是方法，哈，OK。然后底下的话转换啊，哎，又出来了，你们看有时候点一下，啊，会出现哦。好，那底下的转换呢，把这个按钮把它拉宽好了，拉到多宽呢？大概就是跟宽度一样，所以这边会有个 match 什么呢 parent 放开就可以了，它就整个就放到最大了哦。然后再来就是说界面部分做完之后啊，那接下来顺便讲一下那个。各位可以看到，就是说这边会出现惊叹号，这边也会出现惊叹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上面的字哈，基本上我们是按右键直接怎么样打上去，ADTEST 打上去的嘛哈，这边打一个英里，
但实际上哈、哦，他不希望我们这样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子做的话，你就没有办法做多国语系了。所以如果说我们顺便讲一下，假设我今天要做个繁体版，做一个简体版，做一个英文版，做一个日文版好了，那我要怎么来处理这个问题？其实以往哦，光要开发的时候就是大问题，但是呢，这个 Android 把它变成不需要写任何程式，就可以帮你做出多国语系了。它是由什么地方控制呢？第一个，自创资源档里面它可以新增不一样的语系。第二个是说，因为它的手机本身在启动的时候，就会先要使用者去选择它这只手机的语系了，所以这样就 match 了。也就是说，利用这样子去做 match 哪一个语系对哪一个自创资源档，哎，这样子就简单多了哈。那工程师就不需要为了语系部分呢再去伤脑筋了哈。所以第一个，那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个自创不要放在这里，而放在别的地方上面？特别重要，先把它 copy 一下，然后呢，先把它取消。原来你是打英里对不对？接下来的话哈，请各位把这个英里这两个字哈放在哪里呢？放在你的这个 layout 下方有看到一个 value 对，这个资料夹以后的话呢，相关的只要是相关的字串哦，我们都放在这里。下面会有一个什么呢 ？strings.xml。那这个档案的话，你把它打开来，打开来之后的话呢，这里面就可以怎么样新增我们要的。那预设会有这几个，包含就是你的 app name， 就是 app 的 name。将来如果说你的 app 啊，比如说灌在人家手机上面显示出来的名称，你不要用这个名称的话，你可以修改这里，好，修改这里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什么呢 ？Action 的这个 setting， 这 setting 我比较，哎，这其实没，不知道这个，哎 ，Hello World 这个好像也预设就有了哈。那、如果没有用，你可以把它 remove 掉 ，OK， remove 就应该没有用了。这个是 Hello World。好，那再来你可以 add 的话，比如说我这个地方 add 一个什么 ，add 一个这个 string。按确定，我要新增一个字串，啊，那新增一个字串的话呢，这个名称的话，哈，我就是叫做 mile 好了。比如说我这个名称的话，我就是叫 mile。然后呢，它的 value 就是什么？它的 value 就是那个英里这两个字。啊，特别注意哦，这里哈、哦、有个问题，我们习惯，比如说我刚刚 Ctrl+C，Ctrl+V 对，在这里好像 Ctrl+V 会有问题，但是用右键贴上却没问题。好，你们等一下可以试试看，这有好。那再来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呢？把它 save 一下 ，save 之后呢，这边就会出现啊，特别重要，更正一下，就是打完之后，最后不是要有个套用或确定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记得点这边一下，它就这样把它套用过去。它套用是什么？套用在这里哦 ，OK。然后你可以切到什么呢？旁边这边有个 string 的 XML， 基本上它的结构就是这样子啊，一个 string。一个 mile 对不对？那底下的话，比如说我还要再增加一个什么？增加一个转换好了，比如说这地方的话呢，我名称 add 名称也是一个 string， 名称叫做 train 哈，就是 tr 哈，比如说这个名称我叫做 tra train 哈 ，tran 好了哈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中文名称的话呢，就是要转换，那我就把转换这两个字呢，把它输入上去。输入上去之后的话呢，哈。就特别注意哈，就是转换输入完特别注意哦，就是点这边一下，点这边一下套用上去，它的套用方式比较特殊哦，一定要点这边好了再把它 save， 那你可以再切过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它的结构就类似像这样子。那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，自己在这边打上去也 OK 的，没有问题的啊，或者说很长你也可以自己再做好这个格式贴过来也没有问题。好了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自创资源档的建立，可以把它关掉。关掉之后呢，接下来哈、哦，刚刚有惊叹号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怎么说？按右键 ，edit test， 然后这边会不会出现有个 mile？ 有没有 mile 出来了？也就是透过呢，刚刚本来是打上去的，现在是什么呢？现在是指向什么呢 ？at 什么呢 ？at 在这里，它是指向哪里呢？指向它里面的一个什么 mile？ 它有点像。超连接的感觉，连接到那个对应的位置啊，所以特别注意。但是特别注意哦，有同学哈、哦、点进来之后发现没有 mile 跟没有 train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刚刚做完没有存档，一样他没有存档就不会去登记，不会登记就在这边不会出现。OK 好，所以特别注意，按确定之后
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会出现的是，哎，把它 save 一下，有的时候它没有，啊，因为我，对，这样没错啦，因为我这个 string 里面的名称是什么呢？名称是 mile， 然后它显示出来的是英里。OK， 那这边也是一样，按右键，add test 啊，不过你会发现一个差别在哪里哈？有个差别在这边有没有看到惊叹号有没有出现呢？不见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就是用字串资源。OK， 那这边也是一样 ，add test， 然后也是一样用选的 ，train 对应到的转换嘛，对不对？这边会出现 value 是转换，按确定，它其实不会改变，但是它的惊叹号悄悄的怎么不见了？这样的话呢，把它 save 就完成了。OK， 这个部分但是现在只有繁体版，可是如果说你要做出什么英文版好了，哦啊简体版啊日文版韩文版啊全世界各国，因为全世界语系至少200多个，但是你将来 APP 好，如果你要让人家下载次数多的话，你不能只有繁体版，因为500多万个用户说真的太少了，你要的是几十亿的用户啦，几十亿用户就是你要多国语系，那最重要至少你要有一个什么英文版嘛，英文的用户太多了，再来简体版，因为简体版哈、哦、哇，用户也是爆量哈、哦，至少我们的50倍吧，至少50倍以上哈、哦。OK， 所以这里的话，请各位试试看哈、哦，就是在 Swing 里面建立两个自创资源档，好、哦，并且把那个界面上面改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哦。